4月17日，陈小月在母亲因癌去世后首发文，表示已将母亲骨灰领取回家，并记录葬礼前后心路历程，并感叹愿他伴我们左右，带我们重拾力量，再与我们同乐。从11号开始，陈小月一直忙着为母亲操办丧事，真的是非常心疼啊。对此网友纷纷留言，所有的美好阿姨都会看到，小月要坚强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加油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